昨天不是还剩下一颗珍珠鸟蛋吗？咱们拿出来孵的，瞧着和上次那只一样，啄了一圈没啄开，现在来帮它破壳呀。这家伙好像也是顶了半天没顶出来哟，看到没？这毛发都干了，还活没活着呀？早上看的时候还没开始啄哩，这晚上回家都啄了一圈没啄开了。哎呀，看起来好像都不是很好的样子了哟。这该不会是在里面憋久了吧？过来，出来了。哎，还活着，我还以为它挂了。不要太在意我的指甲很脏啊，毕竟干了一天的活，有点脏也是很正常。哟，这小伙子饿了，赶紧给他喂一喂。张嘴，哎，开饭开饭，来来来来，哎，这小子，刚把吃的拿过来，他就把嘴巴闭上了，怎么办？我感觉他有点不是很活跃的样子，可能是在蛋里面憋得有点久了，状态有点不对呀。哎呀，再给他喂喂。在这儿喂了好久，吃进去了一滴，而且我发现他好像吞咽也很难的样子，看吧，就吃了一点点，使劲张着嘴巴出气，能活吗？